纵观台湾海陆空现役的诸多装备，尤其是自主研发的武器，都有着同样的发展道路。从最初的外购到初级仿制，再到自主研发设计。比如频道前段时间讲述的 T91 战斗步枪，又或者是装甲车、火炮以及军舰等武器。今天火力军将再带来一款台湾现役武器，同样经历了采购、仿制再到自主研发的过程，并且还完成了多平台通用的发展。20世纪80年代，台湾开始了 FCK-1 经国号战机的研发专案。这项专案在1983年分为了4部分：与通用动力合作发展机身的鹰扬专案，与盖瑞特公司合作发展引擎与相关系统的云汉专案，与西屋电子合作发展航电系统的天雷专案，以及在美国技术协作下发展中近程空空导弹的天翔专案，后改名为天剑专案，也就是本期影片的主角——天剑系列空空导弹。天剑系列是台湾首款自主研发的空空导弹，由中山科学院设计生产，可用于 F-51F、IDF 经国号以及 T-5永鹰高级教练机使用。不过在专案实施的过程中，中山科学院认为台湾在中近程空空导弹技术方面的积累比较薄弱，若是一开始就研发新型空空导弹，可能会有很大难度。于是台湾决定先进行仿制，然后发展属于台湾的空空导弹。为了节省经费与开发难度，天剑专案由2个子项目组成。发展近程与中程空空导弹，分别借鉴了当时空军装备的美制 AM-9N 响尾蛇导弹与 AM-7F 麻雀空空导弹。在项目开始阶段，近程空空导弹代号为天翔乙型，后来改为了天剑1型。这款近程空空导弹最大射程8公里，飞行速度2.5马赫，无论在设计定位、外观还是在性能方面都非常接近 AM-9 响尾蛇空空导弹。采用了压式气动布局，被动红外制导，导引头采用制冷梯化阴元件，拥有全向攻击能力，拥有 10.34 公斤战斗部，有激光近炸引信引爆。中山科学院表示，天剑1导弹具备全方位目标追踪与攻击能力，在搭配 GD53 雷达时，还能事先输入目标与无线电操作的方式发射，在抵达目标区后再打开寻标头。值得注意的是，截至目前，天剑1的公开资料非常少，外界缺乏具体的数据。公开资料显示，天剑1导弹的性能接近 AM-9LM。1986年，台湾改装了一架 F-51战机，完成了天剑1的试射。事实上，作为 IDF 战机的配套火力，本应由 IDF 完成试射，但由于天剑1导弹的研发进度先于 IDF 完成，只能在 IDF 原型机出厂后，再进行天剑1与 IDF 航电的整合与验证。1993年，天剑1研发结案，与 IDF 生产型一同交付空军装备。在执行作战任务时， IDF 战机可以在机翼一端挂架各携带1枚天剑1导弹，机翼下的内侧挂架与外挂架可以另外携带1枚。不过在大部分对空任务中， IDF 只会在外侧挂架挂载空空导弹，采用2枚中程、2枚短程的配置。值得注意的是，台湾在设计 IDF 经国号时，并未限制只能使用一种红外导引空空导弹，再加上空军已经装备数量颇多的响尾蛇导弹，在采购 F-16战机时，也同时购入了 AM-9M 导弹。所以原本计划生产700枚的天剑1导弹，最后削减为300枚。与此同时，台湾考虑到陆军现役的复仇者防空系统射程近、威力低，价格也是相对昂贵。为了加强机场的近程防空，台湾计划在天剑1导弹的基础上发展一种近程车载防空系统，代号捷灵。整套系统包括装在悍马车或其他车辆上的4联装导弹发射装置、中山科学院研发的 MPQ-78 火控雷达、敌我识别系统、前视红外探测器以及人工自视瞄准器等。捷灵防空系统采用遥控发射的方式，拥有全天候作战能力，并具备一定的电子干扰与抗红外干扰的能力。由于天剑1导弹的杀伤力与射程都超过了复仇者防空系统，并且还能自主生产升级，使得陆军对捷灵防空的性能感到非常满意。而在完成天剑1空空导弹研发计划的同时，天剑2同样进展神速。在天剑2型的研发过程中，台湾还装备了美制 AM-7 麻雀中程空空导弹。中山科学院觉得美制空空导弹的发展已经非常成熟，而台湾想要发展属于自己的空空导弹来配合 IDF 战机执行作战任务，那么不如选择仿制麻雀导弹。天剑2中程空空导弹1988年首次公开，1989年完成试射，1991年投入批量生产，1996年正式装备空军 IDF 战机，拥有30公斤高爆战斗部，采用主动近炸引信与触发引信，采用双推力固体火箭发动机，最大飞行速度2.5马赫，有效射程可以达到70公里。
主动雷达导引头的有效探测距离为30公里，具备较强的抗电子干扰能力。在外形配置上，天剑2类似于 AM120 先进中程空空导弹，但在控制面上有所不同。相较于 AM120， 天剑2的4片弹翼更靠近后方，弹翼更宽且剪裁成梯形，4片尾翼有更长的翼展及较窄的展旋臂。从公开的资料可知，天剑2的前翼固定，尾翼采用了可动设计，采用主动雷达导引巡标头，具备终端惯性导航能力。有分析认为，天剑2采用的巡标雷达应该是摩托罗拉竞标美国先进中程空空导弹计划时的方案，并协助转移相关技术和零组件。不过目前没有任何官方资料来证实这一点。此外，还有观点认为，天剑2早期型号应该使用了半主动雷达制导，因为台湾是仿制了 AM7 麻雀导弹，在气动力外形设计上应该会以麻雀导弹为基准。天剑2导弹的弹体有一条比较窄的整流罩，应该可以容纳数据电接收器，不过目前还不能确定天剑2是否具备数据电更新能力。中山科学院表示，该型导弹的技术水平可与美国的 AM120C 中距空空导弹相媲美。在挂载方面， IDF 战机机身下方最大可以容纳2枚天剑2，不过并未采用交错挂载，而是采用了前后挂载。后方的导弹会先发射，以免损伤其他导弹。值得注意的是，一直缺乏有效防空的海军对天剑2导弹非常有兴趣，这是因为海军购入拉法叶级巡防舰后，舰载防空只有械术导弹，只能白天接战，并且只能手动操作，这让海军感到非常困惑。于是，在空射歼2服役之后，中山科学院开始了海射与陆射版本的开发。不过，海射歼2导弹是从零高度发射的，所以在速度与射程方面都比空射版本小一些，射程大约30公里，速度只有 2.4 马赫。而为了达到垂直发射的理想性能，中山科学院需要解决导弹垂直升空后迅速转向的问题。海上快速装填、弹翼折叠以及海水腐蚀零件等问题同样是研发重点。当然，最重要的还是要攻克导弹、发射器以及舰载战斗系统的兼容问题。除了性能优良的导弹以外，还需要比较好的射控与追踪系统，才能形成一套完整的导弹发射系统，发挥出导弹的性能。也正因此，海射歼2导弹在经历了20余年开发之后，才有了具体成果。近年来，台湾陆续下水的玉山舰与沱江舰都搭载了海射歼2导弹，并加装了助推火箭与可动燃气垛，以此来增加导弹的射程与机动性。除了目前沱江级、玉山舰是装备倾斜式发射箱之外，未来的拉法叶级军舰性能提升，轻型巡防舰等军舰则会采用法方指导、中山科学院研制的华阳垂直发射系统，以此来大幅提升军舰的防空能力。相比较军舰对海射歼2的热情，地面部队对陆射歼2的态度就有些不温不火了。对于陆上防空导弹而言，同样需要一套完整的导弹发射系统。为了能让陆射歼2顺利发挥性能，中山科学院研制了一个新型低空近程防空系统，包括野战防空、相空阵列雷达、陆射歼2和自制40快炮。不过，由于当时台湾的防空导弹指挥部存在军种定位不明，同时陆军认为天剑1配合复仇者防空导弹足够满足防空需求，再加上受到阿帕奇与黑鹰直升机的经费排挤，最终陆军并未采购这套防空系统。但随着鹰式导弹退役，再加上作战形态转变，为了弥补低空近程防空的空当，台湾还是决定采购。能选择的野战防空武器系统只有陆射歼2及雷达系统。目前导弹及发射车已经进行量产，未来将汰换老旧的械术导弹车，成为地面部队新一代野战防空利器。除了以上导弹以外，天剑2还发展出一款反辐射导弹，据说会在 IDF 上进行挂载，但目前公布的消息极少，甚至有分析认为反辐射版本并没有量产，只是中山科学院想要借助这项专案说服美国向台湾出售同级别武器，也就是 AGM-88 反辐射导弹。毕竟在过去的军购案中，不止一次出现台湾开启相关研究或发展出相关武器装备后，美国便开始向台湾出售同类型的武器装备或技术。在发展出天剑2之后，中山科学院并没有停下脚步。2016年，奔舰专案启动了。为了提升天剑2型的性能，台湾编列17.53亿新台币，从2016年开始执行奔舰专案。该专案包含2大项目，一个是对现役空射歼2进行性能提升，另一个则是完成 IDF 战机的构型调整与整体性能提升。首先是天剑2的性能提升，中山科学院代号为 TC2C， 正式名称为天剑2C， 其性能与作战定位与美军的 AM120D 有些类似，最大变化是在射程方面，从60公里提升到80公里至100公里，甚至是100公里以上。同时对导弹内部零组件进行调整，并提升固态燃料与发动机的性能，使得增程型歼2的飞行速度提升到6马赫。加上美国对台湾解禁多项导弹方面的关键性组件，
使得增程型歼2具备更强的抗电子干扰能力，提升击毁目标的能力。另外 ，IDF 战机经过翔展专案的性能提升之后，机身与机翼的结构得到加强，可以挂载万箭弹之类的武器系统，并具备了滑轨发射能力，使得 IDF 可在机腹下挂载2枚天剑2导弹，投放发射转变为机翼滑轨发射。在导弹配置上，也从原本机腹挂载2枚的标准，转为由机翼两侧滑轨分别挂载2枚，再加上机翼尾端的2枚天剑1导弹，最终挂载能力达到6枚。再加上导弹也经过性能提升，不仅可以强化 IDF 战机的打击能力，同时还能增强空军战术运用的空间。IDF 也拥有100公里以上的超视距接战能力。根据中山科学院的说法，增程型歼2在各项性能指数上已经达到 AM120 等级，整体性能不会比美国产品逊色。不过，随着美国研发比 AM120 导弹性能更佳、射程更远的新型中程空空导弹，中山科学院也将在现有技术的基础上进行下一代空空导弹的前期研究，比如天剑3空空导弹。根据媒体报道，中山科学院已经完成了天剑3型空空导弹，也就是天剑1的改进方案，目标是将射程从8公里提升到15公里，飞行速度也提升至4马赫，大幅提升 IDF 战机的近距离战斗能力。据了解，该专案是从2015年开始研究，耗资748亿新台币。在2019年，中山科学院向空军提出导弹的概念构型。然而，由于当时空军采购66架 F-16战机，以及 AGM-84H 鱼叉导弹、AGM-158C 反舰导弹、AGM-88反辐射导弹以及 AGM-154联合遥攻武器等4种精准武器，导致研发预算遭到排挤，所以空军未能采购该方案。另外，当时台湾研发的固体火药在推进效能方面有所不足，但天剑3需要助推加力段才能达到导弹车速要求。不过，台湾得到了欧美专业人员来台湾指导固态火药制成技术，同时美国还解禁了大型半药机。也正是在双重推力下，中山科学院才能研制出固态火药。经过测试之后，导弹在不使用助推加力段的情况下，就能达到发射的初速要求。这也是为何天剑3回归天剑1的外观，并且在减轻导弹重量的情况下增加其射程。根据火力军了解，为了提升 IDF 战机的空中接战能力，中山科学院计划将天剑3的性能提升到 AIM-9X Block 2型响尾蛇导弹等级。在评估导弹推进系统时，中山科学院为其增加了矢量喷嘴，使得天剑3在发射后具备大角度偏轴飞行的后射攻击能力。这项技术来自欧洲，美国也曾向欧洲采购相关技术。不过，想要导弹具备数据链系统，并与联合头盔瞄准系统连接，修正导弹飞行弹道，甚至具备发射后锁定的能力，就需要对战机的射控系统与雷达系统进行性能提升。对此，中山科学院表示，从2024年开始，将在鹰隼专案中启动研发空用 AESA 雷达，因运用在空用 AESA 雷达所需的氮化镓芯片，已与本土厂商签约生产计划。加上 AESA 主动相控阵列雷达收发模块技术已成熟，中山科学院正在将 AESA 雷达所需的各项技术进行系统整合中。与此同时，为了配合新一代战机专案，台湾还在发展更先进的空空导弹，比如天剑5。为了配合台湾新一代战机专案，中山科学院增程型歼2的性能基础上，研制新一代天剑导弹，射程可达160公里，内部命名为天剑5型空空导弹。目前在台湾服役的天剑系列为什么越过4直接到5了？首先，第一个问题，新型空空导弹为什么会被命名为天剑5？目前台湾服役的天剑系列导弹有天剑1、2型、奔舰专案中的增程型歼2，另外还服役了陆射型歼2与海射型歼2，而天剑1的改进型天剑3也已经研发成功，但未来发展新型号的时候将避开天剑4这个称呼，认为其不太吉利，所以台湾天剑系列导弹才会进入到剑5时代。天剑5空空导弹目前现役天剑2射程为60公里，改良型增程型歼2射程100公里，天剑5的射程能达到160公里，主打一个层层递进。有意思的是，天剑5是为新一代战机准备的。不过，如果 AIM-120C 能给新战机用的话，中山科学院大概率不会那么早研发天剑5。毕竟美国已经批准向台湾出售武器，包含200枚 AIM-120C8 以及100枚 AGM-88，总金额达到6.19亿美元。其中 AIM-120C 的射程能达到160公里，性能挺好的，但这款空空导弹只能在 F-16战机上使用，而 IDF 战机无法挂载。没办法，中山科学院只能选择研发新导弹，并要求新导弹射程达到 AIM-120C 的级别，同时需要联合头盔瞄准系统，使其具备更强的电子干扰功能，飞行员可以更快地锁定目标，搭配新一代战机，性能将超过 F-16与 AIM-120C 的组合。按照台湾对新一代战机提出的作战需求来看，
新战机将拥有内置弹舱、降低雷达反射的隐身外形、AESA 相列雷达以及战机之前共享资料数据链等，不排除具备矢量喷嘴的发动机。这里话里话外都是5代机 ADF 的意思。为了实现以上性能，中山科学院进行了新一代战机的各项关键研发计划，包括研发天剑5。这就有一个问题，天剑3都还没正式亮相，直接研发天剑5会不会太超前？或者说天剑5的性能可以实现吗？可以肯定的是，天剑5的研发难度非常高，这一点从增程型歼2上就能看出来。射程100公里、速度6马赫的增程型歼2，固体燃料动力一定是升级重点之一。动力段还好说，但引导头就稍微有点问题了。目前普遍认为，天剑2的主动寻标雷达技术由摩托罗拉公司提供，也就是竞标 AM120 项目失败的那个公司，然后由中山科学院提供弹体和发动机，性能相较于美国原装略有缩水，还有制导与速度的问题。增程型歼2说是中段惯性制导，末端主动雷达制导。如果6马赫是真的，那么也肯定是只有中段才能6马赫，然后要降速，否则有黑障无法雷达制导。要知道，6马赫的飞行速度在大气层内目前尚无有效的引导手段，高速摩擦引起的高热可能会影响所有形式的信号接收。大型反舰导弹的末端制导速度也就在3马赫左右，6马赫真的就是火箭弹了。还有 IDF 的 AN/APG-67，原本天剑2的射程就快达到雷达的扫描范围了，除了之前轻度升级、小幅增加接战距离以及提升接战目标数量之外，没有其他消息。增程型歼2那100公里的射程能不能用到都不好说。这放在天剑5身上也是一样的，动力不明，雷达不明，最后性能谁也说不准。而且天剑5还要和头盔联动，难度更大。不过若是单说导弹性能，不考虑其他东西的话，结果大概率还好。毕竟台湾研究导弹研究了那么多年，技术跟经验都还不错。接下来主要还是台湾自主研发战机的进度。在隐身战机研发上，最难的是隐身设计与发动机，而台湾在这方面并没有过多的经验。当然，美国有技术支持的话，情况就不一样了。当年如果不是美国提供技术支持， IDF 的进展要慢得多。台湾现在想研制5代机，速度会更慢。ADF 原型机什么时候能出来都是未知数。当然，天剑5不是非要给 ADF 用，研发出来后也能用在现有的 IDF。只不过对于目前的台湾空军来说，现役的空导弹已经足以满足使用了。总而言之，天剑系列的性能已经很不错了，特别是增程型歼2。由于电子技术的进步与微电化，再加上导弹燃料与炸药效能的提升，有效射程从原有的60公里增加到100公里以上，而且具备滑轨发射的能力，可以在 IDF 机翼两侧分别挂2枚，让其有2长2短的选择。目前已进入量产阶段。其实，从过去台湾自研空导弹的发展道路可以看出来，对于 IDF 经国号这架战机，台湾空军并没有将重点放在航电等设备的升级上。事实上 ，IDF 战机的出现是因为当初空军买不到欧美先进战机的情况下，被迫研发出来的第4代战机。但随着幻象2000与 F-16相继在台湾服役， IDF 战机的优势也就渐渐消失了。不仅地位大降，就连部分供应商都倒闭了，即便是汉翔公司都差点保不住。要不是空军为了保住战机与飞行员的规模，对 IDF 战机做了一整套的技术升级，恐怕 IDF 战机早就退出台湾空军现役了。如今台湾对 IDF 的升级重点放在了空优火力配置与导弹更新上，就是为了让 IDF 的手伸得更长，只负责就是把导弹打出去，至于敌人在哪里，根本不需要操太多的心。值得注意的是，尽管 IDF 战机经过多次性能升级，2021年引入的永鹰教练机也为 IDF 带来了新的技术突破，但毕竟这是一架4代机，性能提升的效果相对有限，所以对于台湾来说，研发下一代战机至关重要。而在台湾空军战机发展过程中，可以明显看出来，台湾一直很依赖美国战机，包括50年代的 F-86、70年代的 F-5以及90年代的 F-16AB， 几乎与美国空军同步，只是进展相对较慢而已。而这也带来了问题，战机采购与后勤维护一直都由美国掌控，成本非常昂贵。但若是能自主研发下一代战机，就能在有限的预算内获得相对便宜的优质装备，可以增强台湾航空技术的发展，确保在需要时不会出现技术差距。这也是为何台湾铁了心要发展 ADF 战机的主要原因。关于台湾战机的研发之路，火力军后续会专门开一篇影片进行分析，敬请期待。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你们觉得天剑系列导弹的性能如何？台湾在空导弹发展上又有什么样的优势？欢迎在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